看看我这一棵爬藤的玫瑰，这个玫瑰的名称呢叫天鹅湖 Swan Lake。 看看，这是一棵爬藤的，爬藤的玫瑰，它原来是在后院的，它那个位置呢很不好，很别扭，所以我就把它重新我是用它扦插，那一棵还在那儿扦插了，这是两年之后，现在我们家前边车道旁边也有了，而且呢开的很多呀，看看，这样，看它这个花吧是白的，但是中间这个心儿是粉的。Thank you.